新来的吧，随便坐。哎，那个你，过来过来过来，卷子放下去。大家这节课把这卷子写了啊。回来了，吃了吗？嗯，妈呢？哦，那个王奶奶找她，帮忙去了。来来来，坐坐坐。1000块钱哦，可以报补习班啦，不够再问老爸拿。是不是赵冠成又跟你说什么了？我用得着那臭小子跟我说什么吗？你呀，不要所有的事儿都憋在自个儿心里面，累不累啊？想好喽，不拿可没机会喽。行，这孩子，来拿着。太多了吧？哎呀，一门多了补两门，两门不够再找你老爸要啊！不当你上大学。行了，也不早了，赶紧回屋做作业去吧。谢谢爸。哎呀，说。哎呀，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，你躲什么躲？连球都怕，你在打什么球？我没准备好。球场上没时间让你准备。好啊，那咱再来。做选择题，你不是最会做选择题了吗？很简单呀，掷骰子呀。骰子？你要吗？我送你一副。你全靠蒙啊！我这人吧，从小就运气好。哼，再来一瓶。你呀，其实可以去找你哥呀，多方便。才不找他呢！我跟他在一块儿，不是吵就是打。那你找默默？更不想找他。为什么？比起让他鄙视说我不努力，我更怕让他知道的是我努力了，可还是很差劲，让人觉得没有上进心，总比让人觉得天生是个笨蛋强。默默不会这样想的，你别给自己太大压力了。我爸妈还这么说，可怎么可能没有压力？我昨天晚上复习到3点钟，今天随堂测试还是什么都不会。老师也说题目很简单，研墨也说题目很简单。我昨天晚上也明明做过一模一样的题目。可考试的时候我就是什么都不会。你说我是不是真的笨？哎呀，你别太难过了，你又不是最差的，这不还有我和郝五一吗？真的想过要放弃，别考大学了，反正也不是块读书的料，说不定放弃了以后人还轻松点呢。可我过不去那道坎儿，我不甘心啊！我觉得对不起我爸妈。走，我带你去个地方。